江疏影、江梦洁、吴威领衔主演的都市情感剧《我在北京等你》，李易峰饰演的徐天是一名玩世不恭的律师，江疏影饰演的盛夏是一个怀揣理想的设计师。不同生活作风的两个人在吵吵闹闹中发现彼此是如此相似，经历了事业的跌转起伏，情感也逐渐升温。杨紫、李现主演胡一天特别出演的青春爱情剧《蜜汁炖鱿鱼》，杨紫剧中活泼，李现剧中高冷，二人演绎的是一个浪漫的、追求梦想的、为国夺冠的故事。陈赫、王鸥、包贝尔等领衔主演的都市情感轻喜剧《我的冤家住对门》，陈赫饰演的前夫潘向东，王鸥饰演的罗杰，该剧讲述了罗杰回来倒追前夫，令人捧腹大笑又温暖对峙的复婚之路的故事。雷佳音、易烊千玺领衔主演的古装剧《长安十二时辰》，雷佳音饰演张小静孤胆英雄，易烊千玺饰演李碧说其神童，讲述了上元节前夕长安城陷入危局，死囚张小静临危受命与少年李碧携手在十二时辰内拯救长安的故事。霍建华、杨幂领衔主演的年代剧《巨匠》，霍建华饰演的沈其南是一名底层工人，杨幂饰演的傅寒君是一名出色的建筑师，两人都怀揣着梦想，以匠心为本携手奋斗，逐渐在建筑界得到认可的故事，大家都喜欢了。